其实只有第一场戏，楚生跟刘孜的，哎，我觉得一上来他就是先声夺人，我是接受的，而且我觉得两个演员都很有趣。从第二场开始到第三场再往后，我就会觉得这个交流都是我很难接受的一种表演。伊能静他们俩有一段戏就互相在用胶条贴那个窃听器。就从那儿，其实我就开始打了一个疑问，因为如果你能知道窃听器就在那几个位置上的话，我其实有点不太相信这个事情。我们顺着说，那第一幕出来的时候，楚生出来，你摘自己的手套，然后非常烦躁和愤怒的去丢那个手套，我不是特别理解这个情绪。然后我觉得两个女演员，坦白讲，我真的很心疼你们，哭成这样很累的。我自己是女演员，我知道这个是非常非常难的。曾经我们这个舞台上，我们演过《风声》，当时是刘敏涛姐姐演的是刘孜的同一个角色，辛芷蕾演的是静姐的。我们两个女演员今天的表现，其实最大的区别是没有克制。刘孜姐有一句台词说：“太可怕了，你们到底什么是真的？”太可怕了。太要把那个情绪表达出来了。如果大家能够相对克制一点，可能会更好一些。然后吴志国的 OS 和顾晓梦的 OS， 你们就是在对方的手上写下要说的那个话。我就是老强，现在我命令你拿着这支烟去举报我。哇，我觉得你们就相互挠了2下手心，这个就演完了。因为他的那个 OS 还是挺长的，我觉得我们真的这么长的一个剧情，不在乎那2秒钟去省掉它，太重要了。这个情节，这个真的处理的有点太草率了。因为我学理工的，而且我军校毕业，就有比挠手心更好的。如果真做准备的话，就他其实你记得有一个特别经典的故事是《永不消失电波》，它里边最经典的一句话就是“永别了，同志们”。同志们，永别了。我想念你们。他在手心里点和打的话，他其实互相都能知道的，就是那个有很多的方法，我觉得就挺可惜的。对，谢谢。刘孜姐，我觉得刘孜姐的表演是形式大于内容的，就所有的紧张、所有的恐惧，我觉得都在你的外部，这样就是我的共鸣就会差。刘孜姐眼睛太大了，然后就是第一场出来的时候，就是有一句话：你们又把我带到这里来做什么？我下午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就我觉得你一直在瞪着眼睛，就是这样让我挺跳戏的。我还是想看到那种心跳感，那种真的从内在往外的那种紧张。